放下遥控器，放心出门去，防疫新生活运动开始，去享受汗水，享受阳光，享受现场，享受真实，享受美食，享受安全，享受风足，享受无拘无束，享受日常如常。戴口罩，勤洗手，保持社交距离，防疫新生活运动，乐活防疫，健康生活。启投资新视野，再创获利新高峰，登峰造极。欢迎收看《登峰造极》，我是黄宇凡。今天是7月13号，礼拜一。那么上个礼拜五呢，我们跟大家说明了一下整个行情的内容哈。我们也请大家不用担心了，过度的这个担心没有用哈，你心要越宽呢，你越容易赚到钱，这是我一直跟大家常说明的哈。你知道吗？我在这个股市这么多年以来，我们所看到的每一次啊，包括了什么金融风暴也罢啦哈，网络泡沫化啦哈，这个 SARS 啦哈，一大堆的美伊战争啦，这样一路的走过来，我觉得今年是最特别的一年哈。怎么讲呢？那不是有疫情在，为什么股市可以这样涨哈？涨到无法想象，你的无法想象呢？你可以去看我们的资金哈。那这个今天我们的大盘涨了137点，成交量2092亿哈，哎，还在2000亿。如果礼拜五啊，你有被这个行情稍微震了一下，你会感觉礼拜一不知道要怎么做，对不对？啊，礼拜一今天有很多很多的股票都大涨。我想一下哦，我在上节目之前呢，我们看到我们台北车站的温度呢，来到了38.9度，创了7月的最高哦，7月最高，史上第二高。他们史上第二高呢，2013年的8月8号，哎，8月8号下个月，8月8号史上最高39.3度，有差多少度吗？没有啊。38.9跟39.3有差很多吗？没有，其实没有哎。然后它可能会再创历史高哈，这温度很热，非常热。我告诉大家，台湾股市呢跟这个温度哦差不多，它就是热，它形成那一股热度。我也告诉大家，你要在这个阶段里面，尤其是上半年没有大赚钱的朋友呢，下半年的刚开始，7月份呢，今天7月13号，各位。哎，我先给你看几个东西好了，我们先给大家来观察一下哈，你知道吗？上个礼拜重要的消息一定是大立光，我相信大家都可以看到那个消息面。我在节目当中也跟大家说明了，大立光啊，也有人在买，它没有打到跌停，对吧？好，我上礼拜有跟大家讲，上礼拜呢，大立光出现了2800多张成交量，大家注意看了，你注意看，这边跳空哦下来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再注意看哦，哈，它的利空哈会不会淡化？哦，为什么要这样看呢？哈，再请大家看哦，注意哦，它不是有重大利空哦，它只是看法保守啊而已哦，它就立刻反应了，对不对？它立刻反应，快速反应。来，你再去看一个，我现在讲的哈，你可以都联想到苹概股了，台积电，各位，台积电要开法说会了哈。354.5啊，再涨6块了哈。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台积电哈，怎么样？跟温度一样不是吗？哎，温度哈一直在走高，天气的温度一直在走高，它也一直在走高。台积电，如果台积电一路的在创高，那你想想看，我们的指数会怎么样？我们的加权指数当然也会怎么样？跟着跑往上走。另外再看一个，听说富士康某个厂区。产线增加了，哎，等一下，那是为了苹果吗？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谁，鸿海嘛，
好，这一些全职股都在上涨。如果用这样的情况来看的话，各位，你说它这一波段有没有涨？都有涨啊。那如果这样子看，都在高档啊，请问还会不会再高？就这么简单。我说今年的股价哈，高啊，再高，再高完啊，整理，整理完再继续往上走，这就是你没有办法去想象的，叫做资金行情。这个资金行情来的时候，大家没有准备啊，怎么可能？哎，小心一点哈，你注意看哦，各位，我们回到加权指数这边，你就会发现，对哈，今年我们心里没有准备好的情况之下，它来得太突然了。我把它缩小，三月在哪儿啊？三月在这儿，8500点，12000点，8500，12000，再说一次，8500，12000，这一季的时间，啪上来到这边，很多人都会讲，如果这样，如果没有疫情来的情况之下呢？对哦，它没有下跌嘞，没有下跌就很难想象。没有下跌的过程里面，它会出现这样的大涨吗？如果没有疫情来的话，哎，对啊，我们为什么要回去想？我们只让可惜在什么地方？打下来的时候没有好好仔细的去发现，今年会有个行情，不是吗？等它这样子上来以后，你又发现，等一下，大家心态都会这样。我现在在做股票，我看到指数在这个位置，我看到很多股票创了新高以后，我不太敢追，对吧？我们第二条路是走什么？第二条路走，还有谁没涨到的哈？就这样子看，去找那个。哎，我觉得你涨幅没有涨到一倍哈，我觉得你不错，你有题材。各位就是这样，资金行情来就是这样子哦，包括法人也是如此哦。你不要看法人在那边写那个报告给大家看，然后说啊，我认为这个公司啊，这个产业怎么样怎么样啊。我告诉大家啊，题材会有用完的一天啊，但是呢，你市场上你再怎么看，有一个东西它一直存在，5G。另外一个叫防疫，对吧？那防疫大家都会讲说，哎，我们想到以前的那个叫做新药哈，生技股里面的新药，股价一直炒作，一直炒，都完全不看基本面的，管你有没有赚钱的，不管啦，反正你有新药一直做，好，主力大户一直炒到最后炒到高的时候，当他撤退的时候，他还不知道他撤退了，哎呦，怎么不涨了，涨不动了，啊，嘣开始回。大家担忧的是这一点，对吧？哈，那我一直跟大家讲，只要疫情在呢，生技就会在，好，那他会去整理。那有些股票呢，真的有那种身影，就主力穿梭的身影在里面。但是你要特别提防的，就是我一直跟大家谈的，台湾股市，台湾投资人最喜欢的什么，叫做电子股。当电子股资金这样流进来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啊，哦，各位，那很漂亮啊，什么意思呢？我们不是光只有5G 啊。不是只有 5G 的概念了，还有很多很多的股票。当我今天我跟大家说明一下，你去看台积电在大涨的过程里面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？外资过去的态度，现在的态度，台积电所释出的讯息，这很重要，关乎到台股未来走势。为什么？它代表是一个龙头，那这个龙头下面的这些下游的产业呢，会因为它所说的话啊，比如说它之前讲什么，它讲未来的重点放在 5G高效能运算，是不是这样？当他说完了这个看法之后，后面就会跟上。这就是股市。好，我先跟大家说，这就是股市。再过来，我们再跟大家解析一下。你要如果去看筹码的话，各位，你怎么去看呢？我告诉大家，最大赢家还是公司派大股东。绝对的赢家一定是公司派大股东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下半年，也就是 H2 第三季。各位想一下，过去的旺季在第三季会发生什么情况？苹果发表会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美国欧美国家过新年在第四季，所以怎么样，电子股的备货，尤其是消费类型的电子，你在这个时候要准备备货，为了迎接好那个旺季。各位，那不是有疫情吗？那怎么办呢？好，对不对？大家就会想嘛，哈，苹果的销售会好吗？哎，各位不要忘了哈，如果没有实体的店铺的话，也有网络的行销，也就是所谓的电商。所以呢，在我们看好这未来的行情的时候，我们要奉劝大家一句话，股票有很多啊，我先跟大家讲，股票真的很多，你去看很多这种不同的族群。我现在要跟大家讲，天气这么热，有没有需要散热？
你不要说了，我讲两个关键了，好吧？5G 里面两个关键，一个是手机，对吧？一个什么基地台、伺服器，对不对？散热有没有需要？有需要哎。PCB 5G 车用，各位，为什么我今天在谈到 PCB？ 过去你所看到的金像电是不是个指标？是，它有没有进行整理？有，来，等一下，既然是整理，你去看看今天的金像电，你再去看。PCB 是不是 还有机会、哦、先看金像电，各位，那个上个礼拜五金像电是48000多张，今天的金像电的成交张是100000张，它放量，它放量出来，它是上攻的、哦、它放量是往上推进的，来给你看一下、哦、这个叫高档，这个叫整理、哦、这个叫震荡整理形态，来注意看哦，这边突破之后再拉回，有没有再来一个新低啊？没有哈、哦，就上来了。什么意思呢？我再给你看一下它的轨迹哈、哦，你要这样子看你会懂啊。各位，你去看哦，这是今年的元月的金像电，来到这里整理，高档整理还在这里，请问为什么它还在高档，在那边整理？因为他带一个什么题材，他带的是 5G 的题材、oh, 所以要用到包括的这些所谓的 Switch 版，对吧？好、oh, ，那你会想一下，原来有这样的题材，当我们整理完毕之后，我们仍有继续这个机会再攻，对吧？好吧，那我们这样看，哎，股票太多了，那这样讲怎么讲得完呢？对啊，我再给大家看一档股票，为什么大家看，哎，什么叫日日日火火火？如果我现在不拿股票给你看的话，各位你知道是哪档股票吗？三个日三个火，你现在如果能讲得出来，代表你都是长期收看的，因为我曾经在节目当中有跟大家报告过，好，为什么那一家公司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，好，来知道哪一家了吗？好，日日日火火火、哦、像我们现在行情一样每天、哦、这样火，哎，日日日火火，谁啊？是不是日日日火火火？经验，你先看一下哈，经验上个礼拜五1700多张，今天7000多张，放量怎么样？攻涨停，对吧？好，大家放量攻涨停，来问大家，这档股票很标准啊，因为以前我们在讲产业面的时候，你一定知道，我们写个英文的代号给大家看 ，ESD 哈，知道了哈，静电保护元件哈，来问他，请问大家的这个用在哪里啊？好，知道吗？哈，车用也有啊，哈。然后呢 ，TWS 也有哦，真无线蓝牙耳机，是吧？还有什么电动车？来，注意听哦，电动车你一定想到谁？特斯拉，好、哦、哇，不得了，特斯拉太狂了，那股价这样子涨成不像话。来，等一下，那我们台湾供应链特斯拉有大涨吗？没有哦，各位冷静去想一下，特斯拉涨成那样，涨这么高，台湾的特斯拉供应链居然没有跟着特斯拉一起跑。它那都叫小涨，真的，我们这样看起来都叫小涨，知道？好，来，那来想一下哈，一个叫什么 TWS， 一个叫什么电动车充电桩，还有其他的，我大概给你看一下哈。为什么我会提到这档股票？我觉得很简单啊，很简单理论啊。你觉得它是主流股票吗？来，什么叫主流股票？如果你讲5G 啊，你讲散热。你讲比如说晶圆代工、哦、讲这一些一定你会看到一线的股票，一线股票大涨以后呢会变二线股票再涨，各位什么意思？一线股票涨多了、哦、大家都在心里想，在那边看着，哎，不对哦，等一下它涨很多了，我现在进去、哦、会不会刚好在高点，那它有可能在创高了、哦、但我会担心啊，我会担心怎么样？ 我去这边追高，但是我怎么看它后面还有可能再往上跑啊，我就是会怕怎么样找二线的来，而且怎么样，涨幅没有这么大，没有涨到一倍的，要不然就讲涨了一倍，我们还有期望说它可能还可以再涨一倍，市场就是这样的心态。我好问大家了哈，你今天如果手上有的股票你如果涨了30%、40%，请问你要不要卖？那要看环境嘛，对吧？看大盘怎么样，我再来决定，大家心里会这么想，可是你往往没有想到一点，哪一点呢？这股票会不会到两倍？对，你怎么知道？对，你怎么知道它不会到两倍？你不知道，它到两倍的时候你知道，但是你曾经拥有过它，
但是你中途就跟他说再见了，因为你不知道他会有两倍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再请教大家，对不对？这件事情对不对？会造成你怎么样？你在操作股票上的盲点就是会担心，会拉回，是不是？是。我看了很多投资人，我们的观众朋友，那个手上的持股来的时候，我们这样一看，甚至他在说明他在操作的过程里面，一听就懂，一听怎么懂？心中还是有疑虑，担心股票涨太多，对吧？涨太多，我告诉大家，今年这种行情啊，你这样再怎么看哈、啊、，PCB 刚讲了对吧 ？PCB 还有哎、欸，我告诉大家啊 ，PCB 还没结束哎、欸，狂不狂？够狂吧？你看金像电从今年的元月，啪啪啪，经过疫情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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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大涨以后，带动了多少 PCB 的股票？我现在来告诉你说 ，PCB 还没结束，真的。我跟你讲一件事哈，因为有5G 的存在，那大家来想一下，你再回来想一下 ，5G 的基础建设叫做什么？基地台，对不对？要不要用到 PCB？ 要，而且什么？它要求比较高。PCB 的中游、上游还包括了什么铜箔基板，好、哦，那再回过来终端的什么5G 的手机的 PCB， 各位，这样就妙了，好，所以呢，法人这一块根本就没放 PCB， 没有放，他没有放，瓶盖股重头戏准备来了。我要知道提醒大家，在资金充满在台湾股市里面这样那边绕的时候呢，大家在思考这个涨多了我就要找下一个标的，对吧？法人也是一样，如果你今天这样子看，那我们最好是找到一个他正准备出发，法人未来会来买的股票，你说该有多好，对吧？不用找啊，就在这。好，我等下跟大家讲哈，不用找了哈。现在那个旅游真的是有够旺，我光看一个台东的哈，台东的热气球，我吓死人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个买票都买不到，大家在那边等两个小时，然后到他的时候说没有票了，我等两个小时，你现在跟我讲没有票，好，就是这么热哈，就旅游非常的夯。我那天啊开车啊去宜兰，经过雪隧，我突然想到交通部长那句话，要做一个聪明的用路人哈。结果我在那边塞，你知道我那个在外面的温度不到40度，车子啊白天啊进去雪隧的温度飙到43度。还好没怎么塞，然后去了宜兰，哇，我天哪，怎么会有这么多人呢、啊？就不知道人就是大家怎么样，放假全部往外跑，天气热得要命。我先告诉大家，这个常态哈、哦，我先过去啊、哦，那旅游点没有什么人出现。那现在大家在股市里面赚了钱，真的，我先跟大家讲，你在股市里面，今年你在第二季应该要赚到很多钱，如果没有也不要担心，现在第三季的刚开始，你应该也要赚很多钱。为着你的下半年，真的，那如果下半年你这样思考，对啊，你这样讲也对哈、哦，高的不敢追，找二线的，二线到底又是哪一些？你先不要担心，你先跟我操作一档股票就好。好，我先跟大家讲，你操作这一档股票，先操作这一档股票，来，台积电这个等一下再讲哈，来，这一档，这一档叫什么？北上。列车，北上列车，好，我前面有跟大家讲了，台股，热透了，你要是快乐的乐也可以哈，台股热透了，真的是非常火热，二军崛起接棒。我先问你，有一档股票，它准备要北上，它现在的位置呢，大约在高雄。他去哪里？去基隆。我们在高雄站上车，要赶快邀请大家，赶快啊！我们要去基隆了哈，车子现在停在高雄了，请问你要不要坐？一路向北，好来，各位，今天等一下记得一件事哈，如果你决定说要，我要，当然要啊！台股真的是热透了，哦，这个看着就很过瘾哎，二军崛起接棒。到底是什么股票？好，来，都不要猜，都不要想啊！等一下打一通电话，直接坐车了，直接上车，好不好？一路向北，你从高雄站坐车坐上去，我带你去基隆。安内后啊，安内后唔后，好，从高雄
上车。目的目标在基隆，我希望你这一波能赚钱。我上面讲了一堆，我今天我要跟大家讲话，什么股票什么股票没意义啊，我再讲也没意义啊，为什么？你不敢买啊。过去有很多例子都是这样。好，来，你打一通电话就好，我都跟大家讲，你这通电话把它打下去，我带你上车，明天出发，一路攻到哪里？基隆，从高雄到基隆，你的北上列车。我等下进广告，还麻烦各位想赚钱的朋友赶快来坐车，直接打电话，我就给你车票，好吧？预备，进广告，打电话，待会儿。振兴经济总动员，自己的财富自己来创造。振兴经济加码送，让您轻轻松松纵横股海。振兴专线02-8512-5858，02-8512-5858。亚太国际证券投顾官网服务欢迎莅临，请搜索关键字亚太国际投顾，顶尖团队，顶级享受，软体下载，专业研究。亚太国际证券投顾02-8512-5858。全新的操盘策略，全新的尊荣服务，创意理财尽在亚太国际投顾02-8512-5858。涨停，涨停，又涨停，你抓住了吗？亚太国际精英团队，眼光犀利，经验老道，专业领航，强势获利。亚太国际投顾陪您拥抱财富，02-8512-5858。振兴经济总动员，自己的财富自己来创造。振兴经济加码送，让您轻轻松松纵横股海。振兴专线02-8512-5858，02-8512-5858。开启投资新视野，再创获利新高峰，登峰造极。好，三倍券哦，振兴经济哦，好，那三倍券呢，马上就要可以使用了哈、哦。大家又想说要出去玩啊，把那三倍券来花一花哈、哦。能不能振兴经济我是不确定了，但是呢，那个三倍券拿到确实是要花。来先回到这个主题，台积电。来，各位，台积电它的所有的供应链，我还是一致的认为他们会轮番再上场，就这么简单。你会看哦，有人休息有人上，就这样，道理很简单。另外一件事再给大家看一下，注意看，注意看这里，来，他叫汉磊，他叫嘉晶，对吧？哈，汉磊、嘉晶，来，今天的汉磊是什么状况？请看后面。好，汉磊，好，今天是发生什么样的状况？哦，等一下，我们过去讲产业面的时候呢，一直跟大家谈一件事，我们从过去的矽晶圆去谈，然后谈到化合物的这个半导体，里面有一个重要的关键，以前我们都听到生化价，好，那生化价什么呀？PA 嘛，来做 PA， 就是说功率放大器，你一定会想到文茂啦、宏杰科啦、全新啦，这一类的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要现在谈到氮化镓，氮化镓，来，氮化镓什么？你会看到汉磊。等一下，氮化镓用来干嘛？它又回到一个主题了，各位，主题在这，它又叫做5G。就是未来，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生化镓，然后做出什么 PA 功率放大器，你就当然想到文茂啊，这是很传统的嘛，但是呢，
哎，不要忘了，文茂也进入了什么氮化镓，台积电也导入氮化镓，那为什么5G未来的需求呢？走氮化镓。好，所以它今天的涨停在反映什么？就在反映这种题材啊。各位，那如果我们这样子看的话，你会发现，你回头一看，我们再回头看，回头一看啊，好便宜的股票、哦，20几块，对吧？哦，来，所以现在我要跟大家讲的一件事，这个是重点中的重点，题材一定都在，那故事要怎么写？台湾股市热到不行，在热到不行的情况之下，一军上场以后，二军登场，各位听好哦，二军登场接棒。你不要担心，当时我们讲的拉回都是好机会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要告诉大家，你的绝佳机会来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一班列车它是往北上的，我们的出发站在哪里？我们的位置在哪里？我们的位置在高雄啊，各位，我们高雄要准备出发，出发到哪里？出发到基隆。你去想象一下，一档股票从高雄往到基隆跑，这一段你要不要赚？如果你说我要赚，那我邀请你上车，请你上车。等一下，记得节目结束之后，请你一定要拨电话。明天北上列车就要出发，黄老师带你出发，我们去基隆，好好的去赚钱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